Hello， 粉妹，大家好，我是饿的老嗨。山上的那个大叔说他电视机好像有问题了，我们去给他看一下，能不能给他弄好？走了。你起没啦？不起了，那边起中午了。我等你们起中午，没人哈。两点多了，咋吃？咋不吃？你房间里要的，啥都不吃。你是要不吃麻油了，你要？你要生个鸡呀、啊？我生个鸡呀、啊？生个鸡做擂酱馅是吧？对，生个鸡是就会用了。是不是狗是厨子是吧？那个狗是。是不是因为这谁是干娘？哎，这里边怎么里边来来个这时间放的？老子决定，老子马错，老子决定搞事。嗯，决定搞事啊！啥都没说完，听老子。三点了哇！嘿嘿，我不准起到全去背烟人，拿钱的烟人。想到了哈，嗯，我下在本儿的。一操小军。行，你转一要重审机是吧？哎。重审机是么样的软件来要？重审机是，鬼叫西重审机了，那要重审啥子机呀？好嘞，东西是收老总微信直播中心管理，是的，要通知会，相当差不多这个意思。还有别的吧？不是，还没等一下，等会儿看到个彩蛋。就是这样的，帮你走到的呀，就后来不是公司买的。中午等到了，就是要等那个东西。总算等了是吧？好长时间没见。还有个上班路灯那个桌子呢？在那不新家，你在温州娘家？我听人家搞到说老娘的人，我也不晓得你好嘛。我去黑子，你啥呀？王子，我来跟你讲。我老公，你快点，我老公。喂，是的。小王子，真是。不能找个交通事了哈。嘿嘿。坐一下啊，坐一下啊，我老公坐两过来了。好了啊，你应该还老了。你再妈又要你跑了哈，再去都不行了。再不还是有毛病吧？不会呀，不会呀。反正是一边看啊，他不会出来事。妈怕你小子要跳不？玩儿啊！妈小子按着你们，你还晓不晓得嘞？那不晓得。那个神经不是我姐会了噻，这事儿。麻将我也是开呀，怎么开叫么子开不出来，什么子卵用的？你电视遥控嘛的呀？这不光按头啊？哎。你头按多了，按到他失灵了，有点儿。哎呀，你按多了，他的眼儿他开不了这么多。最好是有遥控器，你要是老按个头儿，把头儿按晃了。遥控器没开到的，我们叫的话，那我还怎么看到嘞？要电视机遥控啊。电视机遥控啊！这个电视机遥控啊！累好了我了，我都走了。那遥控哎，你要是要找那个自用软的，就找不到会屁股嘞。屁股啊？哎。屁股哪个来？到了。屁股完了的嘞。屁股完了的到了，那哪来到了？我看到我那个有不有我抓手哈？啊，要嘞呀！要得。这有一个啊，小哥，你过来。高高的人是吧？好了。洗衣机。洗衣机呀。哎。没得问题的。这电线咋的？这电没得，你操那个。这电没得。哎。以前是非常坏的，你那个开个太凉，我再去抽都不抽。能开关不？没反应啦。哎，没反应。你以前翻个槽子，我都还不行了，不反应坏了。不反应坏了，你来帮我看一下。
你告诉他。你告诉他。哎，我妈给我搂去楼上去。我不在这搞。都是砍的是俺那个老头儿，哎，砍的是俺那个老头儿，哎，哦，灯条开还是不老条？嗯，是啊，那光砍几关机？哎，你那家我看出来，你也帮他关了。哦，光我是关的哈。哎，俺也好生气。气死他！俺为逮着那时候，正我有时我不是手表，我总是砍。走了哈。哦。哎，有么事可以找我电话。晓得。你要给我电话。有电话，老公嘛，我来等着。我等着，我还没看我天不小，等我找我找我老公啊。嗯，你看我是。孩子。啊，你那不用忘酒嘞。哎呦，打的挺的，好吗？慢走哈。要得要得。好嘞，对，你们这样子，这要不这个遥控，我要明儿俺老公说。是是是。月桃，你那边月桃像那边没得，它那边是白的嘞。晓不得，下次我就没晓得。他讲得很了。不是他讲得很了，没得效力价值。好几份，我那个份我买这个厂子份，我还份也是份没得效力价值，我就不晓得他有效力价值。你看他平凡了没效力？他不是份平凡了。那叫是平凡了。一边是白的，一边是那边放着的。平凡了。走，今天让我帮我那个洗衣机给我看哈吧。看哈。走，我给你看看，我们快点。查的手机，半个孔，从两往下有了，也不翻，也不从翻朝上。嗯，前一个从不那十号子，嗯，不行放再修，这还是搞稳当点儿，放小开，不是那个的关键机子搞下来，你个车顶有电吧？对。喂，那可能是有问题。小开瞄一眼去，看这是不是老鼠没了。那不是这疯老子呀，小鼻子猫啊！看你，你这什么来着？哦，可能是老虎进去吧。有可能是老虎来着，看到谁的？老虎来了，你没打呢呢。那老虎是哪进去的？刚才？第一哈，可能早上一会儿。那零零零啊？哦，早上没了哈。那行不行？这是金水电磁炮控制器。二爷了也忙给打过，那也没打过。我应该有个厂子可以打过才行。你干啥线都破了破了，打什么打？看见没？你想我小孩看会儿了，这是没电，我问你不要拆。我打电话说没放，没得工具没办法使的。听不出来，有办法了还是先打了。你这鸡蛋买的什么鸡蛋？好肥呀！好肥。你看你哪天发岗就到鸡蛋了，可能没看到老公。我把那个电话给你。再看我估计打估计还是兄弟发的。哎呀，也是闲的，没办法，怎么？嗯，那就先走了。好。认真。不是来帮他的桥，晓得吧？神机，那到时候光打了桥就没打那个工资上。